斗破之无上之境第296集。总有一些不介意弄脏刀的家伙的。萧炎习惯性地摸了摸鼻子，对静无尘所说的自有办法大感兴趣。切，那又如何啊？小爷我不怕告诉你啊，打架虽不是小爷的强项，但是要论起逃命来，可就没几人急得了小爷喽。静无尘满脸得意之色。所以呢，我虽当你是朋友，绝对不会对你下黑手，但如果在里面真遇到了危险，我是一定会自己逃命的。所谓夫妻本是同林鸟，这大难临头各自飞，你可别指望小爷帮你挡刀枪啊。听着静无尘这很欠揍但却很坦白的话，萧炎非但没有半点生气，反而有些欣赏这个敢说真话的家伙了，起码他是一个坦诚的人，比那些伪君子好多了。不管怎么样，他都帮过我，进幻境后能帮他一把就帮他一把吧。萧炎在心里这样想着。哎，终于见到你的偶像之一了。静无尘的笑声突然在萧炎耳边响起，抬眼看去，映入萧炎眼帘的是一个2米身高的彪形大汉。这个彪形大汉细密的鳞片覆盖着比常人宽阔的额头，一双血红的眸子肆无忌惮地散发着暴虐的光芒，裸露的上半身肌肉似石雕一般结实，上面布满了密密麻麻的伤痕，一柄巨大的战斧插在脚边地面上，他就那么嚣张甚至骄横地站在那里，被身周一圈妖族的人维护着。好霸道的气势啊。望着那张如刀刻一般的脸，不用静无尘介绍，萧炎也知道这肯定是妖族的怒龙。默默熟悉了一下怒龙的气息，萧炎扯着静无尘离开了这里。哎，怎么样，看见偶像的感觉如何？怎么不去要个签名啊？静无尘饶有兴趣地问道。他不是我的偶像。失望了？和心里想象的不一样？静无尘眼中闪过一丝恍然。萧炎笑笑，不知该怎么解释。妖族的偶像让你失望，想必人族的会让你满意。静无尘领着萧炎和龙毅转过几道弯后，指着前方一群人说道。那是真剑，你点名要找的人之一。真剑。萧炎的瞳孔微微一收缩，看向站在前方人群中央的那个年轻人。年轻人白衣如雪，背着一把白色剑鞘，倒显得风度翩翩，只是面容过于平常，在众多人中并不起眼。若不是其身处最中央的位置，身旁的人又都对他一副毕恭毕敬的态度，萧炎还真不敢确定他就是真剑。哎，别说我对你的偶像不敬啊。静无尘凑了过来，压低声音在萧炎耳边说道。我看呐，他就是一蠢货，有纳戒不用，偏要把宝剑背在背上，这摆明了就是显摆嘛。龙毅颇有同感的直点头。萧炎蹙了蹙眉，有些不悦的盯了两人一眼，怎么说这也是珍妮的族弟，起码的尊重还是必须的。萧炎在远处观察真剑的时候，真剑正在和身周的人微笑着做着交流，有人说话他的身躯便微微前倾，非常专注地听着，有人请教他就手指清华耐心地解释，有人赞美他则谦虚地挥挥手，显得非常随和。尽管那些人对他都表现得有些敬畏，但他的脸上微笑始终如和煦的春风，暖人心扉，只在不经意间其眼眸深处才有一抹隐藏的极深的傲气一闪而过。捕捉到萧剑眼瞳中掠过的深沉，想起珍妮对他这位族弟的介绍，萧炎盯着众星捧月的那道白影，心道这真剑的心计还真不是一般的神，说是可怕也不为过。就在此时，真剑似乎察觉到了什么，他微微抬起头来，正好对视上了萧炎正看着他的眼神。尽管从未曾见过世面，但家族中关于珍妮和萧炎的传闻早已传得沸沸扬扬，
更有一幅萧炎的画像，所以他立马就认出了萧炎。绝对没有认错，就是这个人。真剑的双眸中的温和立时试过无痕，目光似电，如一把出鞘的利剑刺向萧炎。好犀利的眼光，一眼便是剑，如果让这如剑的眼光刺进眼中透至心底，恐怕此生也难以摆脱对这眼光的畏惧了。萧炎的眼瞳猛地眯了起来，深处隐隐有天火在燃烧。两人视线中心的气流轻微一抖，随即便恢复了平静。两人在对视的一刹那，已经进行了一次无形的交锋。想得到珍妮家族的承认，比想象中更难呐。萧炎心中一阵黯然，感受着真剑刚才那道目光中赤裸裸的轻蔑，知道无需多说，缓缓转身。萧炎慢吞吞地逐渐远去，每一步都显得那么沉重。真剑收回眼光，嘴角泛起一抹冷笑。珍妮姐姐看中的果然不是单凭几副药方那般无能的人呢，只是这又如何？不过是我甄家一个附属家族的族长，就想高攀我甄家。哼，想吃天鹅肉的蛤蟆，始终还是蛤蟆。像我珍妮姐姐这样的绝色美女，岂能被这小子坏了名誉？等进了幻境，我就只当不认识，一定解决了这小子。心中一念及此，真剑顿时又一脸春风，若无其事地融入与众人的交谈之中。静无尘尚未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事，愕然回望，只看见萧炎的背影渐渐汇入人群，连忙追了上去。他实在想不明白，这点名要看的这两个绝世天才，萧炎怎么都是望了一眼就走。难道这家伙想象中绝世天才该如斗仙一般，见到后发现落差太大而无法接受吗？我想去见见混沌不灭。远离人群后，萧炎的心情平静了一些，向静无尘提出了自己的要求。好吧，混沌不灭是你点名要见的几个绝世天才中最好找的一个。静无尘指着广场中央的圆台说道。哦，在圆台？我进来时就留意过，那里除了石雕什么都没有啊。萧炎质疑了一句，然后朝圆台望去，除了那个巨大的石雕外，根本就没看到有人。哎，丫儿的，你眼睛怎么长的呀？静无尘见萧炎竟质疑自己，气得直跺脚。你再好好仔细看看，混沌不灭从进来到现在就一直在那儿，没有挪动过半步。萧炎被静无尘那条腿晃得有些眼晕，忍不住问道，我真奇怪了，为什么你的腿那么干净，但其他地方又……小爷我偶尔也会洗洗的好不好。静无尘恼羞成怒，但下一刻语气马上又透出他的心虚。小爷吧，只是觉得洗全身太费时间，局部冲冲就好了。啊，这样也行？萧炎的眼睛瞪得比任何时候都要大，好大一会儿后才将眼光落在广场中央的圆台上。一眼望去，圆台上依然只有一个剑士的巨大雕像，他身着铠甲，右手高举一把重剑，左手握着一块硕大的盾牌杵地，在圆台上投射下一大片阴影。但定睛细看，才发现这片阴影的边缘有一块黑色阴影的凸起。萧炎的眼睛顿时变得明亮了几分，他绕过巨大剑士石雕的盾牌侧面，终于发现了混沌不灭。只见混沌不灭一身暗青色衣服坐靠在盾牌上，与雕像的阴影完全融为了一体。如果不仔细看，还真难发现雕像下坐着一个人。他的上半身紧贴着盾牌，本应有些慵懒的左腿伸得笔直，曲起的右腿弯出一个尖锐的45度，整个人带着一股子锐劲儿。他就那么靠着盾牌坐在圆台上，显得很随意，可他身上偏偏散发出一股凌厉的味道，冷冽的气息透发出一副生人勿近的强硬。此人是个极度危险的家伙，
若得其友情，则坚壁金石；若成敌人，则不死不休。仅仅几眼，萧炎已在心里对混沌不灭下了这样一个结论。面对这样一个狠角色，萧炎不打算让混沌不灭觉得自己过多关注的眼光是一种挑衅，于是拉着龙毅和静无尘悄然离开了这个区域。这就是魔兽家族的王者血脉吗？萧炎向静无尘问道。那是当然。静无尘像看一个白痴一样看了萧炎一眼。这你都不知道？我只是有些好奇，我的一个兄弟曾经在机缘巧合下认识了一位魔兽家族的女孩，一身红衣，长相秀美，似乎和这混沌不灭没有什么相同的特征啊。萧炎回忆着在斗技拍卖会上见到的红衣少女的模样，脑子里不断与混沌不灭进行着对比。莫非那女孩不是魔兽家族的王者血脉？可是她身边的护卫实力都很强，感觉那女孩的身份地位并不低呢。哦，有这回事儿？静无尘先是一愣，略有所思后旋即恍然大悟，笑着耸了耸肩。幸好你问的是我，一般人还真不知道这其中的秘密呢。哦，萧炎有些疑惑地望着静无尘，他突然发现静无尘这家伙实在有些不简单，似乎没有什么是他不知道的。别这样看着小爷，小爷会骄傲的。静无尘得意洋洋地说道。我有一个魔兽家族的朋友，所以了解的自然比别人多。哈哈，洗耳恭听。听静无尘这么说，萧炎立刻打起了精神。此事关系到南耳鸣，萧炎自然格外留心。按照你的描述吧，那红衣女孩来历应该极不简单。静无尘非常享受萧炎那份期盼的眼神，竟然像学者一般目光微凝，并在摇头晃脑一番后才说出了一个让萧炎震惊不已的魔兽家族的秘闻。其实吧，魔兽家族的王者血脉并非只有混沌一家，魔兽家族的王者血脉除了混沌外，另外还有一脉叫火凤一族。火凤一族和混沌一脉关系极为亲密，相互依存了无数岁月，只是因为远古浩劫后，火凤一族人丁凋零，血脉之力变得稀薄下来，所以世人才以为魔兽家族只有混沌一脉。但具体是什么原因导致了火凤一族的迅速凋零，这就不太清楚了。静无尘理了理额头上被风吹起的几根油腻腻的发丝，摇头惋惜道。实际上吧，因为混沌和火凤两脉的祖先是半生关系，所以呢，混沌一脉一直承认火凤一族是王者血脉之一，是与自己并列的存在。哪怕火凤一脉已经没落，混沌一脉依然将火凤一族当成是自家人。年轻一辈呢，彼此之间都是以兄弟姐妹相称。我估计呀，那位红衣女孩那就是火凤一脉的传人。惋惜之情瞬间即逝，静无尘眼睛猛然绽射出异样的神采，猥琐地笑道。哎呀，真是羡煞小爷了，你那位兄弟居然能认识到这么传奇的人物。哎，有机会把你那位兄弟介绍给小爷认识认识呗，我一定得向他好好讨教讨教泡妞的秘籍。静无尘最后那句话萧炎根本就没听进去，但一想到那红衣女孩的身份又替南耳鸣担忧起来。见萧炎的神色一会儿喜一会儿忧的，静无尘知道自己最后一句话白说了，很是气恼。哎，我说你没事吧？萧炎的思绪被静无尘打断，才醒过神来。没事儿，没事儿。下一个目标是？只有丹殿那边了。静无尘的语气变得冷淡了下来。什么叫只有？不是还有魂魔一族的吗？萧炎嘴角一抽，提醒道：“哼，你还真当小爷我无所不能啊？啊，魂魔一族那家伙神出鬼没，就像个游荡在世间的幽魂，我上哪儿找去？”静无尘气呼呼地说道。哦，这样啊。萧炎颇有些失望，他
一直觉得在丹殿与魂魔一族两家的绝世天才中，他更需要警惕神出鬼没的魂影诀，因为明枪易躲，暗箭难防，魂影诀就是那只隐藏在阴影里的暗箭，而现在却见不到这只暗箭，他自然大感失望。